最近想把客厅的这个电视柜给撤了，化繁为简，为小孩提供更大的活动空间，所以这个积灰的小孩音箱也要挪动位置了。这期视频我就以我家为案例，给大家提供一个空调检修口加装小爱系列音箱的实操参考。用到的工具和材料有一把尺子、一个手电钻、一个直径18厘米的开孔器、一个带线的2孔插座、一块雪肤板，以及我一直在推荐的慕容科的小爱系列音箱。我家的空调分管机正好是处于餐厅和客厅之间，差不多是一个居中的位置，又靠近卧室的枢纽通道，所以这个位置非常的理想。我计划是安装一个1+1的音响套装，主机隐藏在空调检修口内，然后在右侧80厘米左右开一个孔来安装扬声器。接下来就是勘察方案的可行性。第一步，解决供电，这个比较简单。空调分管机是有220伏的接电处的，在引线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注意要断开这个入户的电源。第二步，吊顶开孔的位置的测量，我们首先要避开吊顶的龙骨以及吊顶内的障碍物。比如我家空调吊顶目龙骨第2根距离是45厘米，第3根距离呢是80厘米，吊顶宽度是60厘米，那么这个距离就定在长63厘米、宽30厘米处。观察内部的空调冷热管都高于吊顶10公分，所以就可以安心的开孔了。第三步，主机架的检修口，需要用到一张板子，可以是石膏板或者是木工板，我用的是雪肤板。同样在居中的位置开一个18公分的孔。音响的安装也很简单，裁一段喇叭线，2头拨线1厘米左右，然后从空调的检修口穿到喇叭孔，喇叭的正负极接线柱上卡上线，然后再使用电起子将喇叭固定在石膏板上。主机这边也同样，插上电源线，然后再卡上喇叭线，锁紧4枚螺丝，最后就是扣回空调进风口的格栅。希望这期视频对大家在智能系统音响的安装思路上能有所帮助。愿智能的家居和美好的音乐成为你生活中的一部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